像这种声音一般出现在5系和7系上面比较多啊，这是宝马的一个通病，基本上只要车身扭曲的时候就会出现这种声音。那有时候呢，你会发现你开了天窗之后没有了，但是这台车它比较顽固啊，你开了天窗之后它还有，并不是天窗异响啊，这个是天窗的骨架异响，确实这个东西很难根除啊。我们看一下这台车到底是什么回事。客户400公里从安徽开过来。那我们现在把整个后天窗也全部拆掉啊，这个车就拆完了。然后呢，因为车主是从外省过来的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小心谨慎，一步一步的来，确定找到问题，千万不要千篇一律的去修天窗异响。刚才还有啊，我们现在看还有没有？我是感觉好像是没了，完全没有了。那这个问题实际上就是后天窗和车身骨架连接处异响啊。那我们现在回去就去用改进型的这一圈这个小配件给它换上去，再来试车。天窗异响其实它这个准备的这个套件呢，已经更新了几代啊。那很多人呢，他都是把天窗的整个骨架拆下来去做这个垫片。实际上呢，有一部分呢后天窗大家千万不要忽略啊，不要只做前天窗，后天窗实际上它也会异响。那我们现在就把这个垫片也给它装起来。而且装这个垫片之后啊，你这个拧紧的力度是非常要注意的啊，不能拧太紧，也不能拧太松。整整花了1天的时间，我们现在试一下到底好了没。我们一般都试这种水泥的铺装路啊，特别车身扭曲的时候会很响。现在这样扭曲，完全没有声音了。所以宝马的天窗异响啊，实际上千万不要只用一种方法，实际上它有几种，一定要先辨别到底是哪个位置发出的响声，再去对应的去修啊，不要盲目的去维修，要不然就很容易造成返工。那这台车呢，车主从安徽开过来的啊，几百公里，不负所望啊，跟他已经搞定了。然后呢，待会就交车。我是在武汉修20多年宝马的老吴，如果说你的宝马也遇到了什么问题，确实外面搞不定啊，可以在后台联系我，我来告诉你如何1对1的解决。